今天教大家如何解冻生骨肉，最野生的办法。接一碗比洗脚水烫一点的水，把肉放进去，然后开始等。但是肉放进去之后，水立马就变凉了，这样子的话解冻时间会特别长，既不好控制时间，肉也解冻的不彻底。很久之后你去摸肉里面可能还是冰的。吃没有解冻好的肉对猫咪的胃特别不友好。正确解冻方法：把生骨肉放进解冻机，摁一下温奶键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用管了。这个时候你可以去刷刷怀特的抖音，解冻好后肉是温热的，也不用担心肉会被烫熟，然后就可以开吃啦。因为解冻机可以把温度恒温在你想要的温度，所以解冻起来特别快。上次有人质疑怀特不会自己吃肉，其实是因为我拍视频才喂他的啦。